孙燕姿自从2011年做咗人妻同妈妈之后，虽然减少咗幕前嘅工作，专注家庭生活，但系佢仍然会透过社交平台同 fans 们分享近况。就好似日前燕姿就 po 咗几张同好友去海边滑浪嘅相。虽然已经41岁，又系两个小朋友嘅妈妈，但系燕姿嘅身材仍然 keep 得非常好。着住滑浪装嘅佢，仲大酥一对白滑美腿，而且滑浪姿势仲有板有眼，唔少网民都大赞燕姿姿势100分，好厉害。仲讲笑话呢次可能系孙燕姿史上最性感嘅一次啊！